媳妇不开心了怎么办？那就带她去搂螃蟹。今天带你们看看一对中年夫妇的快乐，究竟能抓到多少螃蟹，能让媳妇如此开心。希望远方的你也能感受到我们赶海的快乐。那个，今天找的托不给力呀、啊。行不行？还行啊，还行哈，自我感觉良好哈，行哈，也是来哄媳妇儿了，努力努力哈。听到了，来来来，就哄。嗯，小伙儿，哎、那是壳，旁边那个，旁边那个是啊，啊，那两口子找一块是真找一块了，我去，给我增加节目效果了。现在应该马上就人多了，看。啊，现在刚刚找这感觉哈。哎，你是不是在那里个？是不是啊？那边又弄了一个。别嫌小了，有就不糙了。啊，有一波摊儿了，什么？打铁了。啊，捞了个大铁嘎了。那么大。啊，大铁嘎了，大铁嘎了，回去蒸蛋，蒸蛋吃。啊，也可以啊，螃蟹没捞着，捞了个大铁嘎了。啊，上去了哈、啊。哎呀，我发现了，你是遛你家媳妇儿呢。你看啊，这找着感觉了，就这感觉，就这感觉。你看都剩小的了，就是剩下人家不要的了。我去，都帮我们换地方吧，换地方吧。走走走，这个还行吧？来，我看看大小来。大的。啊，这么大小不就行啊？你不用管水深水浅，有就行。上货上货，啊，就这么弄吧弄吧，不指望他弄多少了。我看大小，看看大不大？大。哎呀，我这可以总算扬眉解气了吧？啊，我看，别动，我看肥瘦哈。啊，砸着我了！我不拿了，二亩蟹肥的哈。没事，牵着它我们不疼哈，没事，牵着了哈。在这行了，在这可以。可以，你在这捞。啊，大吧？这个不小啊。不小，就这种肥。啊，没事，你看着哪里合适你就上哪里爬就行了。其实这个岸上就有哈。你看，这个小螃蟹，我往哪它对着我，你看没有？很凶残呀！很凶啊！捏它屁股，捏它屁股，别捏它。爬得很快。哎，它就跑得很快。来，刚才那个呢？就那个地方，对，卧沙了。啊，这还得洗洗，到最后洗就行了，没事，美女。啊。来，看看大不大？拿。都肥的，你一掂这个分量就试出来了啊！偷肥哈，你这来多的时候，潮水大的时候你没感觉，潮水小的时候来感觉了，我去！改天带个那个耙子来。你看，一个小的哈，这下面大，对，哎，有一个是吧？别用耙子给它弄个就行，啊，射门。来看看这个啊，那你拿吧，是吧？捏它握啥，它就这样。对，捏它屁股，摁住它。哎，钳住了，我去。你下次里边戴个手套就好了。啊。哎呀，看看今天的收获哈、啊。小半桶呀，这北达今天少，今天有点阴天，今天少哈、啊。就我弄的。嗯，也不少哈、啊。就我这个笨蛋弄的。那、啊、就这个笨的哈、啊哎，就这个笨的，差点给我把场子砸了哈、啊。谁想减肥来？啊，谁想减肥来吧哈。啊